好，我是新疆维吾尔族小朋友。我今天给全国的叔叔阿姨、爷爷奶奶拜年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工作顺利，身体健康，恭喜发财，红包拿来。五个星挂天空，天安门在正中，吃人我随红头浪，看见国会挺起胸。哇，好棒啊！小朋友几岁了？5岁了。5岁了，好，送你一个礼物，祝你新年快乐。谢谢。我是红旗一分漂亮，胜利歌声多么嘹亮，歌唱我们亲爱的祖国，送起松香飞了福长，越高山越低越花。秋天来了，树叶黄了，一片片叶子从树上落下来，天空那么蓝那么高，一群大雁往南飞，一会儿排成个人字，一会儿排成个一字，秋天来了。好，送给你一个礼物，祝你新年快乐啊！我是中国王，长着黑眼睛，梳的黑头发，写的中国字，不管在哪里，中国都是我的家。好棒！小朋友几岁了？6岁了。上大班吗？是。不管在哪里，中国都是我的家，对吧？对。好嘞。跳起了大起鼓，吹小喇叭，喊好了队伍，学着解放军，哒哒哒哒滴滴滴滴滴答，人民解放军呀，火焰多光荣。我是阿克苏市朝阳社区的小朋友，我叫艾兹扎，我是维吾尔族，今年9岁了，上小学3年级。我给大家拜年了，我祝全国的爷爷奶奶、叔叔阿姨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工作顺利，财运旺旺。我的祖国是中国，祖国流，清清的河流，祖国流，绿绿草原，祖国流，连连的山脉，祖国流，团结的人民，祖国到处都有欢乐，我骄傲，我的祖国是中国。做饭歌，端起小锅锅，拿小铲铲，爸爸妈妈忙又忙，我来做饭饭，乖乖小乖乖，乖乖小乖乖，爸爸妈妈忙又忙，我来做饭饭。你是我穷不到的饭，寻不来的忙，寻不来的天堂，印不好的灯，忘不了的山间，松不开的手，忘不了的忙忙忙。你的愿望是什么？我愿望是祖国富强。哇，太棒了！你的愿望呢？我的愿望是考上100分。你的愿望呢？我的愿望是家乡变得越来越美丽。你的愿望是什么？我的愿望是考上大学，还要入党。哇，太棒了！小八郎，你的愿望是什么？我长大以后找个很漂亮的女朋友。你是哪里人啊？我是中国人。哇，真棒！我们中国的全称叫什么？中华人民共和国。我们中国的首都在哪里？北京。我们中国有多少个民族？56个民族。真棒！我们新中国是哪一年成立的？1949年。我们的国旗名字叫什么？5星红旗。国旗的红色寓意着什么？革命。真棒！我们国旗上面4颗小星围绕着大星，寓意着什么？各民族大团结。小朋友，你作为一个中国人，你最自豪的感受是什么？我骄傲，我是中国人。我是新疆的小朋友，12雪地里来了一群小画家，下雪了，下雪了，雪地里来了一群小画家，小鸡画竹叶，小狗画梅花，小鸭画枫叶，小马画月牙，
不用颜料，不用笔，几笔就手一幅画。青蛙为什么香蕉？烧在洞里睡着了。我是中国娃，长着黑眼睛，梳着黑头发，说的中国话。不管在哪里，中国都是我的家。哇，好棒！你几岁啦？几岁啦4岁了。啊，4岁了。好，送给他个礼物，祝你新年快乐，好吗？要说谢谢。谢谢。你长大了想干什么？想成为一名共产党员。哦，为什么要成为一名共产党员啊？因为我爷爷就是一名共产党员，还是一名军人。哦，你爷爷以前当过兵，你爷爷怎么对你说的？我爷爷一直在我耳边唠叨说，你必须成为共产党员，共产党员才是好人。你成为共产党员可以为人民服务。哦，对，真棒，那要好好学习，好吧？好。我的祖国是中国，祖国有青青的河流，祖国有绿绿的草原，祖国有连绵的山脉，祖国有全群的人民，祖国到处都有欢乐。我骄傲，我的祖国是中国。小小的船，弯弯的月儿，小小的船，小小的船儿两头尖。我在小小的船里坐，只看见闪闪的星星，蓝蓝的天。7岁上1年级，2小小的船，弯弯的月儿，小小的船。小小的船儿两头尖，我在小小的船里坐，只看见闪闪的星星，蓝蓝的天。开始。好，我是中国娃，开。我是中国娃，长着黑眼睛，梳着黑头发，说的中国话，写的中国字，不管在哪里，中国都是我的家。哇，好棒啊！你几岁了他？6岁。5岁。好，给他。不是红旗一分漂亮，胜利更是我们亮亮，歌唱我们亲爱的祖国，走起走向繁荣富强，越过高山，越过平原，划过奔腾，划过长江，欢光美丽的土地，是我们亲爱的家乡。小朋友，你几岁了？我11岁了。11岁了哦，你上几年级呢？我今年上6年级。上6年级了哦，你长大了想干什么？想要当一名中国解放军。哦，好棒啊！为什么要当解放军啊？因为男人就应该保卫祖国，我是一位男人，我要保卫好祖国，我热爱祖国。好嘞，真棒！好。我是中国娃，长着黑眼睛，梳着黑头发，写的中国字，不管在哪里，中国都是我的家。我们的祖国是中国，祖国有清晰的河流，祖国有绿绿草原，祖国有连绵山脉，祖国有团结人民，祖国到处都要欢乐。我骄傲，我的祖国是中国。我的祖国是中国，祖国有清清的河流，祖国有绿绿草原，祖国有连绵的山脉，祖国有团结的人民，祖国到处都有欢乐。我骄傲，我的祖国是中国。哇，太棒了！